少爷，你说这么上去？抱歉，你没事吧？不好意思啊。没事。你好，请问是范先生吗？不是。嗯。你认识我吗？我是江海大学的。哦，那你肯定也认识。怎么？你很怕我？没有。是吗？我发现，再说一遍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拿好了。那个，你就是定制那个吧？久等了，我叫范，你也可以叫我景言。你好。那个，喝点东西吧。他不喝酒。对，女孩子怎么喝酒啊？你喝这个。谢谢。都弄湿了，去换件衣服吧，别感冒了。好。我陪你去。行。哎，虫哥，你不觉得季文言这个女朋友很眼熟吗？怎么？你也看上了？确实挺漂亮。要是可以，我也不介意啊。哎，虫哥，我错了啊！再跟大海主义，你信不信把你眼珠子？我不敢，不敢，不敢啊！我不敢。那我先去。我在外面等你。宝贝，记一下嘛。别动，我带你出去。别让你这么好。时间到了，我该走了。麻烦你告诉季先生一声。我有话出来自己说。服务结束，我们只是陌生人。李小姐很专硬。自己。我女朋友呢？时间到了，走了。啊？怎么了？哎呀，都怪我害我的。你喜欢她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一看到她就有一种很特别的感觉，可能这就是爱情吧。哎呀，赶紧约李小姐夫妻啊！啊，1个月全完，我谁这么没眼力劲儿啊？外婆，你谁呀？抱歉，离职找为了救一个小男孩，牺牲了。我哭了。外婆，我现在只有一个，一定要好起来，就算不记得我也没关系。谁约了？这个这里订单，外婆的手术费，这里付钱。你好，关于定制女友，您的要求是？没有要求，正常。来这里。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？不要让别人发现你的假。还有，记得是蓝色，我喜欢你这样穿。学长，好巧，是很巧哦。这是我爷爷，他中风了。祝爷爷早日康复。谢谢。那我先走了，先生。住在这里的金海李丽，24岁，难道又是季文言？我到了。李小姐，里面请。怎么会是他？李学妹，看见我好像很意外。你穿蓝色，果然很好看。抱歉，你没事吧？我带你出去。努力着。罗先生，您这笔订单我可能接不了了。为什么？我可能达不到罗先生的要求。娄先生这个称呼，是不是有点太沉了？我跟您本来就不熟。啊，那听起来还真让人有点伤心呢。抱歉，罗先生。田学妹，出了这个门，外婆的医药费怎么办呢？需要这个不能再有。你到底又想要什么？你觉得呢？如果我拒绝了，你可以试试啊。能去到哪儿？是啊，他可是楼虫，没有人能对他说不。我知道了，你想要的是这个。
穿上。你想要的，你就是这个。我是想要你，但不止你的身体，我还要这个。是吗？合约继续，我赌你一个月内心甘情愿上。怎么回事？但你爸怎么说的？你上次那个仙女姐姐，别提了，自从那天过后啊，他就跟人间蒸发了似的，怎么都联系。说起那个小姐姐，你不觉得很眼熟吗？像谁来着？谭静。你还真别说，尤其是那对眼睛。是吧？行了，别丧了。虫哥马上来了，他这一次会带新女过来，猜猜什么样的类型？心理，自从2年前谭静自杀之后，他就一直带，我都以为他有心理阴影。一个没心的人，哪来什么心理阴影？啊，红爸，李小姐，什么情况？赵彦哥，你的仙女姐姐被出关系了。介绍一下，李欣。什么？你们路当心，先回房间休息吧。阿虫，你什么意思？李小姐，怎么是你？你和阿虫，我们在一起了。为什么？是不是阿虫逼迫的？没有，如果是他想跑，我可以帮。我跑得出幼虫的手掌心。阿虫呢？阿虫，老板，那你说什么了？没什么。你的朋友可能对我们的关系有一些误会。哦，是吗？什么误会？说说看。是我误会了，爸爸。哇，同性恋人，你还喜欢哪一个？我可以送他这里乡村，但他不能从我这带你走，因为他帮不了你。你还原谅，不然我生气。我知道。怎么？紧张了？那要不要做点其他的事情，放松放松？红哥，来一场。阿虫，你跟李小姐是因为谭健吗？怎么样，很生气吗？这么多年兄弟，哪还有隔夜仇？我感觉阿虫这次真的很……大家干杯！叶少生日快乐！咱们不一起救他？一起用吗？我不会。我抱住我，那不生气。别乱动。不生气。宝宝，别让我讨点好处。毕竟那样的是不会。我回来了，终于回来了，这么多天没见你，去哪儿了？我去医院照顾外婆了。你听说了吗？楼虫同济大三来了我们专业。是吗？这个楼虫可是经金海大学的知名校友，危险系数爆表，千万别和他扯上关系。当年和他谈恋爱的学姐，小命都没了。我知道了，我都不认识他。你是咖啡？谢谢。不愧是校方啊！自从你来了，店里生意都变好了。哎，小林，你有没有男朋友呀？没。我有男朋友了。好可惜啊！要不然就派你去撩一下那边那个男生了。什么鬼？哪个呀？戴帽子那个呀？神间极品。喂，宝宝，你还记得你的男朋友？记得。今晚几点下班9点。你受伤了？你这几天没来，是因为受伤了吗？算是吧。那今天怎么突然来了？今天他想你了，没人。谢谢你送我回来。跟自己男朋友这么客气。看你忙了一天了，也怎么吃饭？不用了，谢谢，我不饿。不要就扔。哎，谢谢。好好吃饭，早点休息。走了。老爷子真可怜啊！老爷子不是有个孙子吗？他最近来挺勤的呀。他那个孙子更吓人，他每次来，老爷子身上总要添点新伤。前几天更夸张，听说那孙子不小心把人从楼梯上推下去了。龙童，到底哪一个才是真神？